暴力沟通。不好意思，我可以问一下你这个问题吗？没有看我在忙吗？你没有看到吗？在吵什么东西啊？你看到我在忙吗？非暴力沟通。不好意思，我想要请问一下这边这个一个问题，你可以帮我看一下吗？不好意思，你可以先等我这边先忙完，我等下再教你。好好好，没关系，谢谢。暴力沟通。快点好不好，都快迟到了，动作慢吞吞的，搞什么东西呀？非暴力沟通。我发现你步伐有点慢，需要加快脚步咯。暴力沟通。哦，这么简单的东西你都不会，我花你钱到底是干嘛的啊？非暴力沟通。哎，不错哎，我看到你这一点做得很好哎。对啊，哎，不过这个地方你如果可以这样改的话，我觉得我们这个照片可能会更好。对，它已经完整很。